旅美红袜队野手林子伟首干家，今天热身赛与国民队交手，四局敲出阳春炮，为本季热身赛首轰，总计敲二安，贡献三分打点。印第安人队野手张玉成今天出赛也有一安二打点表现。林子伟今天先发打第一棒，手游击首局打击机会敲出内野飞球出局，四局球队0-1落后时敲出追平比数阳春炮，替红袜队开启得分大局。红袜队单局打了12人次，林子伟单局第二次上场打击机会再敲出安打，一棒送回2分。红袜队今天比赛前半段处于落后，四局单局攻下7分，奠定胜机，七局再多添1分保险分，中场以8-4拿胜。林子伟今天总计4打数敲出2支安打，贡献3分打点，目前热身赛6场出赛打击率38%。印第安人队野手张玉成今天与白袜队比赛没有排在先发打序中，七局上场接替守二垒，七局下半垒上有人打击机会40安打，送回球队5分，八局再敲出高飞牺牲打替球队多添分数，今天总计2打席敲出1支安打，贡献2分打点。印第安人队今天打线发挥，全场敲出12支安打，中场以11-0拿下胜利，